玉溪、曾舜晞、宋祖儿、王子异、时代少年团马嘉祺一起玩转名字大作战。你们选的名字将伴随你们一整天，一旦叫错或者没能找回自己的名字，都要接受残酷的改名惩罚。张壮大，你的快乐就是我的兴奋剂。我是毛毛。我想要被叫小心肝。心里没点数吗？铁牛和美丽，你要选哪个吗？铁牛啊，铁牛。哦他转了之后叫美丽，有点荒唐。王子异，很美丽。接下来，请猜出他们演绎的歌曲名。哎呀，好妖啊！粉红色的回忆，唱的还挺好的吗？谢谢大壮姐。叫，加油，铁牛！什么什么话？味道，味道！哇！啊嗯，我怀疑铁牛都不知道这歌。有本事你们跟铁牛一起玩那个滚筒。